踩刹车会往这里冒水出来。放水阀也坏掉，拆下来放水看看，喷出这多脏东西，水都流不出来。会有刹车踩坏了，直接喷出一堆来。再仔细听听这个发动机的声音，哒哒哒呢。什么？这是什么嘛？前面的刹车钳也锈死掉，只能拆下来更换里面的油封活塞才行。拆掉夹钳进油管接头螺丝，拆夹钳固定螺丝上面空间小，炮打不到，搬松用快速套筒慢慢拆。这种天气人都要干虚脱掉，吃不了读书的苦，就要吃生活的苦，总要吃一样。半天才拆下一颗来，师傅两人一人玩一个轮子，看谁快些。2颗螺丝拆掉半个小时，你们相信吗？下面2颗螺丝一干就甩下来。这个师傅是拆掉一个就不见人影，我帮拆掉得了，谁叫自己是学徒，眼睛都被干了睁不开。拆了先把护板拿掉。最怕修这种环境的车啦，干的都是憨活。今天就不分开来修了，省点力气，晚上用。4个夹钳腰都要甩脱掉。用刨钩把里面的锈清理干净再装。能用点活塞打磨，将着用。开始装新油封活塞，装这个就不说了，你们看着都会。修好往上开砖，装入刹车片，穿销锁上。接刹车油管，头型圈也换新的。加上刹车油排空气。这种压力还可以吧？驾驶员开去司机。Nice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